这个好，这个好小李，啊！咋了，老板？来趟我办公室。我这正工作呢。我舅妈又给我介绍了个相亲对象，现在在我办公室呢，烦死了！你还像上次那样把他打发走？又是相亲对象？上次我说是你儿子才把那个打发走，这次我咋说啊？我不管。你这次我总不能当你孙子吧？我这看着也不像啊。别扯了，要不是因为你能力出众、工作优秀，又有几分姿色，我能找你吗？那你要这么说的话，那我去会会他。哥们儿玩着呢，范儿还挺足啊。不是有毛病，吓我一跳。你还哥们儿，我不管你是谁，给我2分钟，我正擦灯呢。插灯？什么玩意儿啊？冒险大作战啊！哦，是那个1亿人都在玩的那个蘑菇开灯小游戏吗？对呀、开局一个小蘑菇，无限今天战力狂飙，配局一根送无限进化，秒杀全场，插神灯开箱，无限神灯开到手软。而且现在上线就送福利3件抽，100万元宝，还有超酷好礼、悟空3件套、暴击茄子王，爆炸伤害肉眼可见。现在点击左下角1秒进入游戏，无需下载，点击即玩。哦，这个好啊，我也玩会儿。我让你来干嘛来？哦，对，差点忘了。那个哥们儿，先别玩了，我老板在这呢，你今天干嘛来了？不好意思，我还有点上头了。那个，我问你啊，你是不是喜欢我们老板啊？是挺喜欢。这个从面相看，我也觉得你俩挺般配的。那个兄弟啊，既然你喜欢我们老板，那你以后就要好好对待我们老板。他平时虽然凶一点，但内心还是很善良的。还有就是他胃不好，不能吃太咸的、太辣的，也不能喝太甜的、太酸的。睡前必须要先喝杯温开水。他睡觉还喜欢抱着布娃娃。然后最重要一点，我要告诉你，什么？就是我老板他有个很不好的习惯，就是他每天晚上睡觉吧，喜欢磨牙、打呼噜、说梦话还踢被子，这些你都要做好心理准备啊。什么？兄弟别担心，这个慢慢习惯就好了，也不是啥大问题。我习惯什么习惯？你们俩太过分了！哎，兄弟你别走心里，我真觉得你俩挺合适的，兄弟。老板搞定。小李太棒了！哎，老婆，你找我啊？不是小林，干嘛呢？哎，老婆，什么时候下班啊？不是你瞎叫什么呢？不分场合的吧？出去！老婆，咱啥时候去吃饭啊？瞎叫什么呢？我妹在这儿。哎，啊？姐夫长得挺帅呀。姐，我这就回家跟爸妈说，晚上记得回来跟姐夫吃饭啊。哎，不是妹，那个，这老板，这是你妹啊？啊，我开玩笑呢。我当真了。好，跟我一起回家吃饭。不是，老板，对不起，对不起什么呀？我昨晚连夜把项目方案写下来，然后今天坐地铁去见王总的时候太困了，睡着了，坐过了几个站，后来就迟到了几分钟，然后等了一上午也没等到王总人，合同也没签。喂，王总，欠我的钱什么时候还？2天，钱拿来，人滚蛋。哎，老板，你干嘛去啊？去医院，我最近嘴巴吃什么都没有味道。哎呀，去什么医院啊？我主张施展行医，我从小耳濡目染，找我呀，包治百病。去一边。哎，不是你不信是吧？我要是把你治好了，你给我200；我要是治不好你，我给你2000，行吧？行，你治吧。嘿，你等着啊！哎，老板，1号药剂，1喝就好。你确定？啊，确定，以及肯定，肯定能好。你给我喝的这不是醋吗？对呀、老板，恭喜你味觉恢复了啊！你给我200，赶紧转钱啊！哎，老板，你找什么？咋了？有故事啊！明白。喂，你谁啊？找正正。行，我帮你叫叫他啊，正正啊，他在洗澡呢。啊，我谁呀？我是她男朋友啊，我谁呀？哥们儿，
我劝你识相点啊，以后别给他打电话，听到没？我这边生米已经煮成熟饭了，你找下一把啊，就这样啊，怎么样，厉害吧？喂，爸。我都说我有男朋友了，你还非逼我相亲？是啊，今晚带他回家吃饭啊？好吧，行，一会儿见啊，拜拜，拜拜。老板，走吧。哎，老板。哎，老板回来了，不是看什么呢？我让你接的客户呢？在机场啊。你没去接呀？我去了呀。哎呀，但是那个客户带的产品实在太多了，真的后备箱后座全放满了，没办法，我就把它放那。后备箱和后座都放满了，那副驾呢？副驾也满了。啊，那没有，但是我不能让她坐呀。可我是个女的，你说过副驾驶只能让你坐，我不能给别的女人坐。我做到了。那他就没说你点什么吗？他说了呀，但是我没答应他。你，哎，老板，你说过在外边不准我跟别的女人讲话，我都记得呢。现在在哪儿？我不知道啊。我真是瞎了眼了，我怎么找你这么个助理呀？哎，对，老板，你就是瞎了眼了。说什么？老板，你说过在工作中我们俩单位有任何分歧，你都是对的。小李，这办公室里有蚊子。不是，这大冷天这哪有蚊子呀？你看，都给我胳膊咬个包。不是，这皮肤多嫩多丝滑，这哪有包啊？包。哎呀，我看了，没有包。没有包啊？啊，那买个包吧。小李，这个包真好看，是不是挺适合我的？是挺适合你的，兄弟们，以后在办公室千万别搭老板的话，刺哥呀，新型刺哥呀，我一个月工资没了，哎呀，哎妈，哎呀，行，我知道了，你别催了，哎呀，我自己也着急啊，行，哎呀，我知道，挂了，天天催，哎，老板，你过来帮我忙呗，哎，这个事儿对你也特别重要，帮我，来，坐。不好吧？哎呀，有什么不好的？来，你坐，你帮我把这个方案做了，那个我先走了啊。方案啊，阿姨不是说让你带我回家吗？不是你想啥呢？我说你帮我把方案做了，客户着急要，必须得出来，我先走了。我做方案你干啥呀？哎呀，我妈给我介绍个相亲对象，我得相亲去。相亲啊？你给我回来！哎，不是，你干嘛啊？相屁亲，好好加班啊！哎，不是，你当我出什么大事，你得陪我。我陪你，我给你当对象。哎，老板，你说的？你又套路我！哎，老板，你这么着急找我干嘛呀？小李，我怀孕了。啊什么啊？你不想承认吧？不是老板，我平时就负责收拾卫生、送文件，这我怎么认呢？那每个人体质不一样，我不管，你就要对我负责。不是啊，那体质不一样，那也不能，我没法认呐。不行，你就要对我负责。我爸妈说了，让我带你回家，走。哎，不行，老板，这我没法认啊。